2023无疑是 AI 应用大爆发的一年，不管是文字、图像或是声音生成都有很大的进步。但是很多人应该都用了一阵子之后，发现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些工具实际上在生活上或是工作上用不太到。没有错 ，ChatGPT 看起来的确很聪明，东西写起来好像有模有样，但是仔细看的是整篇文章都不太能用，要么它是胡乱很容易就被发现，不然就是它写的东西你都要反复查证，根本就无法使用啊。是没有错啊，那些 AI 生图的工具也很厉害啊，可以生成像照片一般的图片。可是对一般人来说，除了娱乐一下自己之外，好像平常用不太到。我们今天呢，就一起来看看去年我介绍这么多 AI 工具，现在实际剩下来我有在用的 AI 工具有哪些吧。首先第一个要讲到的还是 ChatGPT 啦，但是我会告诉大家，就是现在我正在有在用的用法。那其实呢，我也不是每天都用，我就是偶尔才会用一次。而且我主要的用途呢，有分四个部分。第一个呢是主题发想，第二个是改文法，第三个是撰写英文的预约或是询问的信件或是讯息，第四个是偶尔会问他一些知识问题。好，那首先第一个要讲到主题发想的部分。我觉得这个部分，如果你今天工作是需要创意发想或者做决策的话呢，会非常的好用。我等一下会提到为什么。那主题发想呢，并不是说我今天要拍影片什么，让它来决定主题，它还没有那么聪明哦。我主要是用它来帮我检查一些我没有想到的观点或是切角。例如说，我今天在写一个吹风机的脚本或文章好了，我可能已经想到了十个我可以讲的吹风机的重点，例如说它的外形啊、它的价格啊、优缺点等等的。可是会不会我今天写这个文章完全是从女生用吹风机的出发点来写，但是完全忽略了男生用吹风机啊，或是造型师用吹风机的观点呢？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就会用 ChatGPT 来检查。例如说，我会问他说，一般人在购买吹风机的时候会注意哪些事项啊？或者是购买吹风机的主要是哪些族群？那这些族群分别他们会去注意哪些不同的点？就是我会用它来反复检查我写的东西没有注意到的切角跟观点，让我的文章跟脚本更完全这样子。然后我也不会用他写的东西直接来当我文章的内容，但是我会用它来想一些架构等等的。所以我才会说，如果你今天的工作是需要创意发想或者做决策的话，你可以用 ChatGPT 来找第三者的角度，而且会有很多意外的收获哦。那再来第二个我真的有在用的用法，就是检查英文文法。就是因为今天英文根本就不是我的母语啊，所以如果我现在要写任何的英文内容，我都会自己先打完一遍，然后把它丢到 ChatGPT 里面去检查，然后它重新写过一次之后，我也会再看一遍，看看它的语义有没有错误。那在第三点跟第二点很像的，就是我会用 ChatGPT 来写一些预约啊，或是询问的信件或讯息。例如说，你今天要出国啊，然后你可能需要预约餐厅或饭店，或是询问他们一些事情的话，你就可以跟 ChatGPT 讲说，你今天要写怎样的信件，然后内容是怎样。大部分他写好的信件，你会发现他写的太正式，或者他的废话太多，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叫他精简一点。尤其像是传讯息的这种，你也可以跟他指定，就是几个字以内啊，让他比较直接切入重点这样子。那再来第四种用法就是查询知识。那这个时候你就会说，欸 ,ChatGPT 不是会自己编造吗？所以这边有一个但书，就是这个知识一定要是已经是非常确定的事实了，你才可以去查它。就是你知道这个问题一定有一个正确答案，它不会有任何第二种说法的这种问题。例如说，我之前要查一个问题，就是视神经到底有没有通过额头，那这种是一定会有确定答案的。那我用一般的搜寻方法去 Google 的时候，我可能要点开很多个网页，而且那些网页不会直接告诉你答案，它可能绕了一大圈之后才会告诉你答案，所以我就觉得很烦。那我就用 ChatGPT 去问这个问题，它马上就告诉我答案了。所以像这种已经有确定答案，然后不是太近代的问题，我觉得问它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以上这四个呢，就是目前我还有在用的 ChatGPT 的用法。如果大家有什么更好玩的方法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。那再来我要介绍的第二个我还有在用的 AI 工具呢，就是 Photoshop， 而且这个是我最常用的工具。其实令我还蛮意外的，因为我以为它会很难用。那我觉得 Photoshop 很好用，而且很常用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你本来就已经会这个工具了，它就只是额外的一个扩充功能。那第一个我非常常用到的用法呢，就是用来扩充照片。为什么要扩充照片呢？就是因为我平常在做封面啊，大家知道做封面上面不是都要加一些字或是图案吗？那可能我的脸就会被这些字挡到之类的。那如果我想要移动我的照片到旁边的话，我旁边就势必要生成多出来的部分。那这个部分 Photoshop 就非常的好用，所以我很常用的就是用它来生成背景哦。而且这些背景通常都非常干净，而且简单，不太会有人去注意，然后生成的效果就非常非常的好。那除了扩张照片之外呢，移除物品也非常好用。例如说，你相片里面的路人啊，或者是不要的杂物之类，你都可以用 Photoshop 这个 AI 去移除。而且我必须要说， Photoshop 是我目前用过类似的功能里面最好用的。因为像是我有用过 Canva 或者是美图秀秀，我也用过，他们的功能其实都差不多，就是你可以去移除路人之类的。那 Canva 跟美图秀秀其实效果也不差，就是你不要真的很仔细去看的话，其实还 OK 啦。而且我觉得这部分目前只限于比较简单的背景生成或是移除
出物品。但是如果你今天是想要新增一些东西，例如说一朵花在你的手上啊，或者多一颗球什么的，可能就会不自然。那讲到图片生成呢，就要讲到第三个我到现在都还有在用的 AI 工具，就是 Midjourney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过去一年呢，其实你的身边出现了非常多生成图片的应用。以下来讲几个例子呢，第一个最常看到的就是 YouTube 封面生成，非常非常多 YouTube 都开始用 AI 生成来做封面，像老高啊，或是 X 调查，而且还不止封面，它可能影片里面一些示意图什么的，它也会用 AI 生成来做图片。像你看，我们以前这些 YouTube 想要去用图片的时候，都要非常注意版权的问题，你要嘛就要花钱去买版权的图片，或者是你今天要确定说这张图片没有版权，你才可以用。但是现在的这些问题都没有了， AI 完全客制化，而且是超级天马行空的内容都可以帮你客制化出来，超级方便，而且又非常便宜，就是有些工具甚至是免费帮你生成这样。再来第二个我们身边出现的 AI 生成图片的例子呢，就是广告。就是有一天我在看新闻，那大家知道新闻它的旁边可能都会有一格一格的广告嘛，然后就看到出现一则广告，它的那张图片是用 AI 生成出来的，因为上面的女生跟她后面的路人的脸是长得一模一样，那这个是之前 AI 的一些缺点，所以就马上就看出来了。还有像是在 Instagram 现在有很多广告都是那种中国做的小游戏，就是品质然后画质没有很好那种小游戏，他们很多的那种宣传图或广告图现在都是用 AI 生成做出来的。那刚刚这些例子呢，是不是用 Midjourney 做出来我是不知道，但是Midjourney现在真的越来越会做照片，因为后来想一想发现真实照片一定会存在瑕疵还有不完美，所以在最新版本 V6 里面呢，他们其实生出来的图片或照片都会有一点点的瑕疵或不完美，就不会像以前的图片都太完美了，看起来就假假的。那我实际有在应用 Midjourney 的部分呢，有时候像 YouTube 的封面也会用 Midjourney 生成，然后比较多的是 Instagram 的一些内容，就比较像示意图的部分呢，就可以用 Midjourney 来生成。因为像前几天我就有用来做圣诞树的照片，然后就真的很像在东京街头拍的圣诞树，我真的超级惊讶，就效果超好，很像真的照片。所以这个部分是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，你可以用来做一些内容的生产哦。那关于 Midjourney 的 V6 模型呢，我们会再做另外一部影片专门来讲。我一开始以为会很无聊，但是后来我去看那些官方的声明呢，发现还蛮有趣的，里面有一些值得大家注意的点。本来是不太想做那部影片，因为我想说好像跟之前也差不多，但是好像可以稍微讲一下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现在还有在用的 AI 工具，不知道大家现在持续有在用的是哪些工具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一起分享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